哎呀，这个鸡翅，这里是不能吃的，就是这个鸡中间这个皮现在是可以都不吃。有黄，就有不一样的口感。哎，我在哪里？是不是谁跟他玩球砸到头了？好美，1分钟水有泪。好了，走，快点，快点。耶耶。撤，快撤！美吗？就上次出那个3分牛肚粉，这是我们初中吃的那个粉，真的没想到哎，小时候的味道。非常好吃，你肯定喜欢，因为它是酸辣的。最好吃的是这个，我把这个糖给倒一点，这个糖感觉非常的不错。真高级哦！哎呦，9点多啊！我再确认一下是不是9点。哦，我们星球的时间0:53。该睡觉了。哇卡。是，然后大家也就看清自己找什么样。咱们是在给新剧搞这个发型。对啊，改这么早吗？啊，你要有个过程去看这个发型怎么样才是最好看的。我感觉剪了是对的，看着人成熟多了。哇，我头都轻了好多哎！哇，好天真呐！所以这个应该是我最短的头了，但真的好凉快，好清爽，是吧呀？哇，好像金毛！谁要进来躺一下？哎，谁要这个假发直接戴上就好。这个字是啥呀？是那个甩头啊，这个甩头变手。我这个。这是我的剑。